这几天一向低调的周杰持续登上热搜，在五天内连发三条微博对当年封杀正式回应，这让林心如陷入了舆论的漩涡。微博：别有用心的人请不要无故挑起网友的情绪，善良人的内心应该充满和平，疑似回应周杰的指责。关于周杰主要的黑料，一个就是林心如在解整个事件的开始，而周杰也是因为此事件逐渐不再受观众喜欢了。第二个就是说周杰强行顶撞陈道明老师，所以遭到封杀。还有就是后面为什么周杰会有这么多黑料呢？其实我们去看曾经和周杰合作过的老演员陈道明老师、李明启老师、郑佩佩老师三个人对周杰的评论其实都是非常好，非常有才华有想法。那么作为一个被老戏骨这么评价的演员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其实还有一点，就是作为当时一个年轻的演员，周杰有才有想，不愿一直屈居人后。但是在娱乐圈，周杰相对其他已经出道比较久的演员就是个小辈，在说话的时候没有注意分寸，就可能得罪了对方。那么这样有才华的人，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在他能力上找不出问题的时候，就死抓住他的道德品行，一黑一个准。也许只有这句话是最好的解释了。所以这么多黑料中，几乎没有说隐形不断的黑，而周杰当年并没有做出很好的反击，所以逐渐的网友们慢慢就开始信了，最终导致周杰的名声越来越差，就渐渐的消失在娱乐圈了。